全军出击。我找我们上路跟我换了一手位置，我本来是辅助，然后他把上单给我了，那我这把就肩负着 carry 的责任，但我好像打不过他，他老是摸我啊，没事。有点难打呀，你这个过分了吧，打不过，呼叫一波，我们先偷钱啊，偷钱，掉的话有眼有眼，好，他这个东西提速有点烦，杀不掉杀不掉，行，可以打个闪现够了，我觉得我这把应该带 TP 的，真的。孩子，他还来，你还来，你还来，你不死你往哪跑？人头没吃到。哎，好热，我怎么空调没开啊？我的耀光钱还不够，再打一点。这个炮车必须要把它 Q 掉，这炮车可是四倍，必须要 Q 掉，舒服。12点。OK， 这回家就起飞了，舒服。哎，给你打，无所谓啊，我们先给你打，无所谓的。1200块，回家来个耀光，啊，来个耀光，起飞了，主要是为了他10%的 CD 和他这个蓝量，啊，好。一波54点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只要帮我一波，基本上就 OK 了。接下来这个盖伦将会被我吊打，我6级之后他一定是被我吊打的。感谢冰队的超级大火箭，谢谢谢谢，感谢张同学是真演员。这位是冰队啊，你今天播不播？播的话来飞一手，我现在已经起飞了。这盖伦有点皮，哎，我马上6级了，一皮。哎，这个炮车也来得起，
你就没有了呀。一个 Q， 两个 Q， 三个 Q， 四个 Q， 大宝剑没插出来，吃口药。哎，感觉这样有点亏，我靠，有点亏。再次感谢兵队的超火啊，谢谢谢谢，非常感谢。来两个攻速吧，这个兵线不太好。这波我要不杀他，我肯定死不了。但是我已经开大了，交了疾跑了，你让我不杀，忍不了的呀。回头 QB 没用，我被套点人了。他为什么不怕我？哎，算了算了，我不跟你。我还真打不过他，没大招打不过他。我只要 Q 这个炮车就行了，炮车是必须要 Q 掉的。炮车可是十二点，我就是拼了命也要 Q 啊。我马上大好了，我要一波把他。这盖伦是真的烦啊！等我这波大好，我一波把他打回家，不然他老是骚扰我。嗯，你不怕痛，你不怕痛，你再来一个 Q， 你不怕痛啊！我看你痛不痛啊？我开大不指望杀，我这把不杀了，好吧，我就为了把他打残，然后我也杀不了他，他也杀不了我，啊，拖到后面肯定我强。我的天赋点和召唤师技能在后期都很有用，我回了，啊，好弱。哎，我靠！我开个空调死了。哇，这个损失大了呀！也许数瑞玛的衰落感谢 YJYE 深送上的飞机，谢谢。哎呦，我靠，这个亏大了呀！好烦啊，我好热啊，我开个空调居然来了个打野，我应该在草丛里面回的啊，这个 好烦，我狗头在前期，这种发育就很痛苦，还好队友是优势啊，还可以可以，优势就好，优势就好的，反正盖伦打不过我。我等会再来一个冰心，哎，不行，冰心出冰心的话 ，CDE 出了，不太好。我们先把三项做出来啊。你看这个人神偷龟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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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死你！炮车必须要吃掉啊！吃一波塔皮，烫到我了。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感谢盛同学的大玩心，谢谢。再补一波啊，不然后续耗不过他。盖伦好烦，杀不掉，太肉了。盖伦的 Q 技能太克我的，克我的库位。他一个 Q 能够移除所有的减速效果，就等于没用。我不能先 W 他。感谢憨豆先生的飞机，谢谢。九级。不要靠
杀一波，165还可以了。他这波要死，好，他把这个放了，我们可以挂护卫了啊！一个 Q， 卡位，两个 Q， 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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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杀不掉杀不掉，盖伦太弱，我居然等级比他低。这炮车必须要 Q 啊！炮车必须要 Q， 一个炮车等于四个小兵，炮车加12点，小兵就3点，没死了，我靠，死了，秒了，来抓我了！我觉得我要买个腐败药水，不然我的狼靠不够。浪费时间了，哥们，真的就是浪费时间了，浪费时间了，还来还来，鬼鬼死吧你！这个跳舞你应该懂了吧？我马上就吸满了，敲你！我靠，这不太好吧？太low了，有点难打，我只能说有点难打，有点小针对。中路前不打过来，硬绕我一波狗头，哎，太low了。哦，塔要掉了。是不是我刚才最后在跳舞的时候激怒了他们，让他们过塔强杀我？没有黑暗，就没有破晓。哎哎，有道。感觉我这把发育的好差啊！这怪人真的打不动。我已经三项了啊，也还可以，也还可以。我看你能不能吃得消嘛，啊，我看你能不能吃得消嘛，敲死你，敲死你，这个炮车蓝有点不够用，你队友劣势我也不慌啊，无所谓，我有发育的空间，他马上又回满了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最恶心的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瓜皮前一把了，前一把了，前一把了，能不能不这么捞？哦，回家，拜拜。一拐走。其实我正跟他拼一波，他肯定打不过我。但是关键是他有很强的回复，你知道吧？这是很恶心的。我又没有那种爆发的情绪。我的爆发也秒不掉他，所以就这就很烦，让他的血量疯狂的能回上来。我先吸一点血。哦，你不怕痛啊？他打你不痛是吧？吸血。
好像是不太通，我走了。老鼠在中 ，OK， 这一波盖伦肯定走了。以我对他的了解，他肯定走了。我终于可以好好发育一下了。哎呦，你这个不是浪费时间吗？你这个，你个纯粹浪费时间吗？你这个。没蓝开大，我这把决定玩一手单带了，真的。居然把我内设施吊打。把我内设施吊打，我很生气，我心中一团怒火。我现在要去到中路杀一波，我这波有双招，我需要搞点人头。大鸟是必须要 Q 的啊。OK， 41，还不错。我发育了，我偷他塔去了。好像还可以啊，队友打得不错，躺赢。这个舒服呀。这个舒服哟，赶快趁这波好好发育一下。这盖伦我可以在这里打他一波，他绕了一圈。立池，不要问我闪现是什么意思，愤怒。我死了，但无所谓，我收到了400块。跑得有点快，我并不会死，哈哈哈哈。哎呀，这波舒服，这波舒服。这波舒服，这波蛤蟆，手感不是很好啊。第一把手感有点差。但我可以躺赢，这就舒服。我还不回家，我继续带，不太好，回一波吧。哎，带，不回了。381，但这个线我觉得我带肯定会被抓死，我抢他一波核心，我这个灵魂痛击。哎，算了，不跟他搞，他队友来了，我觉得浪费时间。我没有办法帮助到我的队友，那我就疯狂的拆塔，这个塔必须把它拿下，帮我队友加一波经济，舒服的。他们只要不管我，我马上就起飞。
我觉得我已经起飞了，真的，423了，这个很恐怖了，我再带一波二塔，完美，盖伦没死，一下，两下，三下，四下，五下，六下，好爽啊！秃塔狂魔，拜拜。再吃一波死甲虫，把这个大的吃了，大的也被他发现了，我大的给我，好吧，兄弟，能不能不这么捞啊？你能不能不这么捞啊？拜拜，跑得快，长得帅，没得办法，麻瓜，哎。不死心他还，那他这个马上这个发育就被我赶超了呀，我十三级了，他也十三级，我靠，直接巨型九头蛇了，这不是小事，带个这个，带个这个啊，好，我去偷下，我的任务就是一手偷，玩出不一样的内测师。跑得快，长得帅，我现在打这些野怪有点浪费时间，真的，以我现在推线能力，他们只要一打团不管我，马上高地就没了，真的，我上了高地直接开大，不解释，这样的作用其实比参团要有用多了，你知道吧，哟，听见你前期抓我，好，可以，行。好，我走了，好像没事，再来一波。哎，你是不怕死还是怎么讲？你是觉得你就行？你不会要开大吧？我队友就在后面，啊，你想好了吗？哎，我天啊！我天，一拐走。我出了这个巨型九头蛇的内测师，你敢挑衅？真的是，不知道死字怎么写。不要吃我大蛤蟆，魔爪啊！现在是530多，很恐怖。你们中路不要了，行，队友来下我就去中，哎，跟他们错开。我不打团，我团战作用不是很大，但我拆你家那就不一样喽，那你就受不了喽。那你就守不住了，那你就哎，你开大无所谓，下路还要不要嘛？哎，无所谓，我就给你一手绕，搞得你们头皮发麻。我来杀一波这个盖伦，等他把 Q 放了 ，Q 放了，他只要 Q 放就可以动手，他肯定要 Q 的，好，吃不吃的小马？开大的狗头变不变态嘛？吸波血，你杀了我又如何？我够了呀，是吧？哎，够了呀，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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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超赚，超赚！这个阵容直接三速血，再来个大腰带，现在是567。哟，可以，辅助超神，我却4-5，太捞，真的，太捞，
哒哒哒滴哒滴哒滴哒，滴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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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继续堆，马上六百。好像不太需要我，我的队友不太需要我。31-19，我倍感惭愧。我只能过来欺负一波魔爪蛙，但感觉很棒。魔爪蛙，听说你在冬眠。魔爪蛙，魔爪蛙，爽，86块。跑车，舒服，612。哟，他们人呢？难道在打大龙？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好，打大龙可以，你们打。我现在3000滴血，我在这里拦他们，他会怕这个东西。你问他怕不怕我？怕不怕我？怕不怕？怕不怕？怕不怕？哎，669。哎，埋伏成功，好，来突袭，我来把他拦住。OK， 648。哎呦，我靠，不给我敲！这个时候我就有用了。啊，这个时候我就有用了。来来来来来，高地一波拆，开个大招，开个疾跑，一，聚九，二，三，四，五，六，嘿嘿，没了，哈哈，哎呀，哎，没错，生与死轮回不止，混与躺轮回不止。